今天开个箱啊，京东过来的呢啊。看看这是点什么货啊？这点货看着还不错啊，看看，看到有这号了吗 ？N11啊，N11，但是这个东西带铁呀，看看，带着铁片，这应该是配套的啊。这两个是下边，这是上边。下面咱们看一下啊，它这个东西带铁呢，咱们给这哥们加工了一下，把这铁片啊都拆掉了，这就是干净的了啊。它这个有两种，看一下啊，有一种小的是 N8， 大的是 N11， 不过看了看应该都是成套的啊，看上面都有号。这个货应该是进口接触器上面的啊。下面咱们给它称一下，看看这个净的有多重。下面称一下重量。重量是 4.1 公斤，这个小货是非常不错的啊。这个粉丝这么相信咱们，给咱们发过来了。4.1 公斤，这个数量不算太多。这个东西结合一下，给人多少钱一斤呢？很多朋友经常问我啊，说我是专业做什么的？哎呀，对于我来说啊，咱们没有什么专业，像这个东西咱们也不专业，咱们只是废品的搬运工啊。也感谢很多粉丝们对小弟的大力支持啊。没有别的本事啊，只能靠废品咱们养家糊口啊。4.1 公斤啊，这个东西吧，既然粉丝邮过来的太低了肯定是不行，但是太高了咱们也没有钱挣。我考虑了一下啊，结合它的数量，结合它的货物，来给它一个综合的价格吧啊。这样吧，461公斤，1886块钱。这个价格不知道合不合理啊，但是像咱们做废品呢，也得互相都沾巴点，是吧？我也得留口饭吃啊。好了啊，这点货也就是说整体还是不错的，价值到了1886块钱，还有点铁啊，咱们把铁给它放着一起称价啊，因为这个粉丝邮寄过来的他不知道净数，咱们给他称价整体的重量，看对不上，能不能对上人家发来的这个数量啊？咱们把废铁啊，这些是废铁。它一共的重量是 6.05 公斤啊，这位粉丝大哥请注意查收啊，看看对不对你发货的重量啊，这就是你的货。好了啊，感谢粉丝的支持，也感谢很多废品界的大哥们的观看啊，小弟就是一个普通做废品的啊，咱们经常会给大家分享各类废品知识啊，有利共赢，咱们互相来共同了解废品这些事儿。